为什么之前我不是店长的时候没有这些问题？哎呀，风格不一样嘛。但是我们要不要真的所有的菜都不重组？你喜欢，如果想 encore 也可以。我觉得那个避风塘炒螃蟹是应该是要保留的。我这个不做，做另外一个。谢总。你现在已经不是那个店长了，所以我相信你还是不要话太多，所以我就去报告，就去报告。对呀、啊，叫你弄那个你就弄。我请假，我觉得今天有点不舒服。我看，哎，石头出来。非常好，身体非常好啊，所以没事。避风塘炒蟹是绝对应该保留了，还是我们的镇店之宝。对，一个菜，一个肉，一个海鲜，鲜肉五宝，芝士腐乳通菜，莲藕章鱼红骨汤，多少钱呢？今天我们是套餐价108。我订这108，我就是要闭上梁山的感觉，所以我就108。